属狗的朋友在2017鸡年里地支有戌相害，我们称为害太岁。那么在今年里，我们将会面对各方面的挑战。进入了命宫，有众多的凶星，晦气之星照耀之下，看不清楚形势的变化。所以在做任何的决定的时候，必须要先做好准备计划，分析后才进行，否则有可能会受骗或坠入别人的圈套里面。需保持冷静，静观其变，再进行方吉。那么在今年较吉的月份为农历3月、4月、9月以及12月份。那么讲到财运方面呢，就反复，正财收入还可以，但偏财不要求，不要进行任何的借贷工作，因为钱财易泄，也不宜钱财入眼，也不要乱的投资。比较差的月份为正月、2月、6月、7月以及10月，记得要开源节流。那么我们讲到感情这方面呢，会多姿多彩，记得酒色会伤身，要知道节制，否则易造成烦恼。那已婚者呢，必须要自爱，否则易造成家庭的破裂。那晦气之星忌阴煞星入命呢，来干扰之下呢，除了本身生活起居要注意之外，要防酒色伤身。有病需要求医，也不宜进行较阴暗的场所，如医院啊、丧礼等等，慎防吸入那些负性的能量。那么学生这方面呢，心情反复，情绪起伏不定，择友而交，专心的读书。那属狗的朋友在化解太岁的同时，可以进喜庆的场所，以喜化灾，比如讲办些喜庆的活动啊、庆生会啊等等，也可以提升整年的运势。我们讲到属狗的朋友在2017鸡年里，幸运的颜色有灰色、蓝色以及褐色。那幸运的数字为3、5以及6。那幸运的宝物有开光黑白金刚手链，那我们的胸前可以挂上开光蓝琉璃聚光戒指牌。那么由于桃花太重呢，我们择时要安放2套桃柳木坛建筑，择时安放黄金万两聚宝盆，或者金鸡下蛋聚宝盆。鸡啼破晓出旧水，牛传乾坤迎新年。我林师傅带领康利全体同仁，祝大家